运动是有益身体健康的方式，但过度的撞击力量或关节扭曲，很可能会让韧带受伤。从小就开始打篮球的悠悠，全身大小受伤不断，但是最近一次的脚关节受伤让他不敢轻呼。没有办法踩，踩的时候我的足跟会很像被电到一样，然后包含我的内侧会非常的疼痛。 那外侧就其实有一种不稳定的状况，就是随时好像都会扭到。他可能是因为你的，因为运动员嘛，你是国手，那他长时间运动到某一个时间点就越来越松，越来越松，也算是反复的受伤造成的。那这一次的受伤让我体悟到，就是今天如果不好好照顾他，未来可能会比人家提早坐轮椅。 以往进行关节韧带修补手术需要切开大伤口，现在则可透过关节镜采用微创的方式来进行。两三个小伤口，那就可以把它做一个韧带的一个缝合。那甚至如果有些人的更不稳定是，或者是他需要一个高强度的运动，比如说像一些运动员的话，那我们就还可以做韧带的重建，那也是一样可以用关节镜的方式来做。 关节镜韧带修补或重建手术可以减少伤口疼痛，加速复原时间，以及术后皮肤伤疤较小等优点。再搭配大体老师遗爱的韧带辅助重建，让病人复原状况更加良好。一般人是拿那个自己的肌腱哦，那可是这样还要牺牲另外一个位置的一个肌腱，可能功能上会有一些受损。那在慈济医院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用这种大体老师捐赠的肌腱来做。 医师提醒民众走路时的扭伤都可能造成韧带受损，一旦脚关节有肿胀的情况，要寻找专科医师做检查。不当的推揉可能让韧带断裂更为严重。大新闻洪崇豪、郭家旭台北新店报道。